哎，兄弟怎么样？还没钓啊？我才到啊！我等你半天，我等不到我就直接开整了。我说这什么情况嘛？这里有大点用，这么大多10几斤起步了，整了就行了。今天这个钓会我来讲啊，你帮我钓。哎呀，算了，今天我就你帮我钓，我自己也钓，你也钓。今天我就不带钓，我自己去钓，我自己去钓钓费。你是要盘老板的？哎，我就那不行，我必须给你教。啊，不用，我自己去啊。你慢慢钓吧，你看吧，我过去。好盘的老板不给我盘哈。那兄弟钓几个来啊？哎，你看我这个一到位你就中鱼了呀，真的是。这个位置选好了，我们也把这个饵呢开上啊。先把这个泡泡球我们加水泡个几分钟。这个还有点高哈，这个取水，但是我们还是有办法。你看，哎呀，高有个好处就是抛竿好抛一点。好，哦嚯，怎么杆子都拖进去了哟？哎呀，杆子都拉到水里面去了。好，来的虽然晚了一点，但是我们还得抓紧点时间。然后它这个线呢，线杆7.5米，我们选一个7.5米的杆架。然后这个线组的话，我们选择一个5+3的啊，先试一下。这也是第一次来这个四川钓这个鱼，这个加2个就行了啊。哎，你交费了没有？还没有。还没有搞，我先把钓费都交了都。来，行吧，先交嘛。这个什么收费的？我这边218，6个小时，回鱼10块。回鱼10块是吧？对。哎，你钱都不交，你就钓鱼。我还没下竿，老板，我还没下竿。好吧，第一次。第一次来啊。你把费用交了就行。行。218啊。好。下竿就算是吧？对，下竿算。我也主要是也是第一次来。啊，没事。啊，这个饵料也没有限制噻。没有，随便搞。哦，随便钓是吧？随便钓。那行，好，这个加一点味性啊，你看就用这个泡泡球，味道放小一点，然后我们把这个伴侣倒进来就行了。同样的啊，一个熟悉的饵料，搅拌，好，可以了。那它都计时了，那我们还得动作要快一点，马上开钓。好，今天我们这个选择5号的关洞啊，我们饵料捏大一点。前期的时候狙鱼我们必须要快啊，捏好就行了，轻轻的捏上去。来，哎呦，这个比较高，轻轻的都抛出去了，主要这杆子也比较轻。好，直接扬竿，这是一样的啊。我们前期的时候，先来个30竿再说。哎呀，开个张，哟，这个劲还可以，嘿嘿嘿，跟我过来，别在窝子里跟我鱼吓跑了，来，哎，你看还没发力啊，跟我过来，嘿嘿。啊，这个正口打到这个地方，哎，吃在上钩。啊，先装起来啊！来，下腹。好，先进去。这个开张还是挺快啊，看来今天还是有机会。你看我们抽了过后，现在就钓了1节竿这么深，然后中的第1尾。这个时候鱼进来了过后啊，我们可以捏小一点，但是我们中了鱼过后啊，我们要抽2竿。啊，来了，抽一竿，然后我们稳一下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就捏一个下钩，捏个小一点的，然后我们上钩捏一个大一点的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再手一下，哎，去。哎呀，又来一个啊！哎，这个劲还挺大的。这个鱼劲还挺大，这个。哎，让我上来，这个上面，好拉老板啊！哎，嘿嘿，好，老实一点。
还是个整口。12点方向，还是这个老板好，可以炒鱼。格局打开啊，装进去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就是只有上钩上了一个饵了啊。来，走。哎呀，又来了。呵呵，哎，这个可以。这个要大一点，这个要大一点。哎呀，这个不错，这个不错，这么大一个，你看，别让它下去，哎，点上来，点上来，再推一点，哎，哦呀，不行，这个不要上去，还是这里溜起稳当一点。这个要大一点，我们多溜一下啊，然后溜到这个窝子的外边，不影响窝子。你看，我们站上面一点，这个杆子的幅度一点问题都没有。这个随便溜，起来起来，别让它下去。哦吼！哎呀，好，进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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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好好好，哎，哈哈，这个就是第3位啊，这个可以。哎呦，好，不用放到这上面。这个上面看打到了什么地方？哎呀，你还好，还好。哎，来给我拍个照，放进去，放进去。这个鱼，啊，这个可以20斤。哎，哇，可以。哎，这个溜鱼真的是过瘾啊！你看他们看人家跑鱼，大家都高兴。来，一样啊，上一钩捏个饵就行了。哎，去。哎呀，来，直接拉过来，直接拉过来，还没有发电就让他过来。哎，这条鱼是最快的啊，这个老板还是不会这样子操。哎，这条鱼起来的是最快的。哎，哦，没关系没关系，钩还在上面。这么大一个，来装起来装起来。哎呀，好，我们现在有4个，差不多50斤。我们还加把劲啊！这个鱼是我们起的最快的，主要是这个杆子飞鱼也不错。来，来了！啊，又来一个！哎，我还是要上来，这能上来吗？哦！哎呀，我还是往这里上去了。老板也笑得开心了。好，跑了就跑了啊，就当跟老板交个朋友。你看我们现在的钩距啊，钩距拉了一个15公分左右。现在放一个新线上去，它就没问题了啊。来，继续走你，把它搞里头。来了，又上一个啊！老板，这回来了，好了呀。我这个上来是不是安了哟？哎呦，你价格上岸了。来，我觉得你这钓的差不多了。哎呀，这个钓起还过瘾。哎，钓，我身上去盘。好，轻轻的盘一下。来，我上来。今天让你给我够。哎，这个挺过瘾的。多大的线？3号可以。3号不要加了。哎呀，这个劲还挺大的。哦，不会。哦，不大喽！哦吼！哎，我又着了！哎呀，这个可以，还是个12点钟方向，这里看一下，都打到这个地方，给它装起来。别扣，收了，走，收了吗？哎，我们去把这个鱼整去加工。我才钓这几个呀！够了，哎呦，我靠，这么大啊！我靠，这么大！你的鱼啊？被老板给收了，还抢回它。你全回来呀？哎呀，小慧，你这也要？那我们搞个回去吗？哎，行。来，这个好不好？继续加工哈。哎呦，提上来！我靠，这么大你这个有点重。哎，老板，我真的抬不起来。来，老板帮个忙，快点！哎呀，好，带一个走了吧，剩下的回给你。行，带吧，行，来，可以的。
带哪一个？带个这个10多斤的就可以了。哎，这个是有点大，太大，大的吗？就这个啊，有点太大了。那我们先不说，刮起。好，来，你把我的鱼回来，我来整的鱼回也吃我来。来就带这个就行了。好，我们6个人够吃了哈。好，来老板，这个都赔给你，爱怎么算就怎么算就行了。行吧，这里差不多10斤一条吧。啊，10条，160，行，我转你就是。就这样了哈。可以，那这是这条鱼也最满意。好了，兄弟们，我们明天继续。